吃，喝吃喝吃。新加坡的food court这里有什么美食？粽子哎，新加坡吃肉骨汤。第三步，新加坡246马来西亚。Good morning, guys。现在是早上7:30，然后现在我的小可爱俊还在睡觉。我现在就是要去跑步，这几天吃太多东西了，先要去 detox 一下， detox 了就去吃早餐。My friend is coming also. Two packs. Yeah. How many people are you having? 超多培训。这边呢是比较多，就是那些 salad, salmon, 然后有 ham, 什么都有。哇，这个是 oatmeal 哎，好健康啊，有椰浆饭哦。早餐拿了鸡蛋，然后这个就是西式早餐，然后这边还有那个 waffle。还有一个三文鱼，还有 yogurt。它的 gym 超美的。嗯，它三文很好吃，那好新鲜啊。哎，你在帮我吗？喂，我站这边很久了，你们两个没有发现？哎，我不用车，云云在我后面。我又拿了两颗鸡蛋。我现在很努力的在修图哎，修。12:20 ，OK， 我们12:30要 check out， 现在走吧。噔噔。拜拜。度过非常愉快的两个工作天，现在要开始我们新加坡的旅途吧。Good morning, guys！ 现在呢，我们要去喝咖啡。然后给大家看，我今天就是要跟我的新加坡的朋友摄影师 Sibi， 然后他要带我去喝一家就是很好喝的咖啡。我觉得是很适合你的 vibe 这个地方。我也觉得，我看了照片，我 approve。他是在这一个蛮熄灯的一个地方。自己来都不懂这些地方。真的你。点的他们家的招牌 Strawberry Eggs on Toast， 然后他的那个
Japanese new bread。然后这一个呢是叫做 French shopping pan。然后这个是也是他们的招牌，它是 French toast 来的。因为我就跟我这个网红摄影师朋友说，我想要来新加坡吃这里的道地美食，他就带我来这一家 food court， 然后这一家 food court 的名字叫做 Hong Lim。跟安迪一样，你来的，马来西亚 ，Hello， 哇，这里的云吞面有很多选择哎，这个是招牌，然后他们还有那种水饺，哇，还有些 calories， 还有一个是鸡排面，然后有鸡脚面，很多哎，还有咖喱鸡面，江江，这个是我们点的。我们点了这个干捞面，这个是他们家的招牌干捞面，然后上面呢是有那个叉烧，它的叉烧分量超多的，这个就是他们的 side dish， 然后这个是炸鸡皮、炸云吞，还有这个是鸡脚。看它鸡脚呢，它的颜色这么深，就知道它很入味。它的面的分量没有很多，可是它的料很多。好吃，平价美食。很香，好吃，哎、欸，好吃、欸，相信我啦，好吃，好吃。我跟你讲，我吃的东西我今天吃的，好吃，好吃，我都挑了。大鸡，这个美女没有。刚美女没有，刚刚他们要掉怎么办？应该没有别人在挑。那也很好吃。我来就有了。它是有 honey 的，看。你蘸那个酱也应该。哇，很好吃耶，这个。那个 KFC 的皮啊。嗯。那没搞错。在后面排队。这一次是我第一次就是来新加坡的 food court， 我想要带大家就是去看一下新加坡的 food court， 这里有什么美食，道地美食。海南咖喱 rice， 哇，大家都在排队买这个阿邦巴里是吗？ Granny pancake。粽子哎，姜记粽，哦，咖喱泡，Oh my god！ 突然间看到好多人在排队，然后我刚刚问他们呢，他们说他们是在排队买那个炒果条糖的。从这边拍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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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后面。上面，快看！快看！这一个是 ZB 推荐的枇杷膏奶茶，它是没有糖的。枇杷膏本身就已经有糖，是吗？可是我觉得这个是你会喜欢，你就会喜欢；你不会喜欢，你就不会喜欢。所以是 hit and love thing 哦。所以看你是喜欢还是不喜欢。爽了。
刚好有一点喉咙痛。来再热哦，很热，这样喝很爽。我发现呢，新加坡呢，牛车水这个地方呢，真的有卖很多很多很多吃的，好像 indoor 啊、outdoor 啊，好像 food court 啊，或者一些就是日本餐、中餐、西餐这边通通都有。然后这里的人也很多，感觉上很多人就是来这里找吃的，所以大家来新加坡要找吃的，可以到牛车水。Yeah. Right, okay. Okay. You这里的食物真的好精致哦，超用心的。这里也太美了吧！Are you guys ready? Wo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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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就有厕所，还有浴缸哎，还有 again everything has to get sunset。这个是。白白的，哇，这个是酒店的 mini bar， mini bar 有东西，咖啡，哎，它的衣橱蛮大的，噔噔。这一个是酒店的 gym room， 我们现在已经就是 check in 了我们另外一家 hotel， 然后这一间 hotel 呢，它是在市中心的，它是比较靠近 MBS， 它是 JW Marriott。昨天呢，我们住的那一家呢是叫做 Sofitel， 然后它是就是偏向于海边的。我们接下来这两天呢，我们就会住在这里，因为这里的话就是在市中心，要去一些就是。cafe 啊都比较方便。今天有一个特别来宾，然后他已经要到了，等下就为大家揭晓他是谁。吓到我，我对你好，我用你的厕所。嗨，我们的特别来宾 VVIP， 哒哒。我也在拍。我们来到了一家咖啡厅，就来这里吃个午餐。然后这一家咖啡厅的名字呢叫做 PS Cafe， 它就是有一点像是那种世外桃源的感觉，它有 indoor， 然后也有 outdoor。我们坐外面，然后也坐里面。它现在的那个饮料呢，就是在6点之前呢就买一送一。还是孔丘，这一个呢是他们家非常出名的
truffle fries， 一定要点。这个是已经点的 bolognese， 上面的那个 cheese 给的超多了，它满满的 cheese。然后再一个是我的，我点的这个牛肉三明治。在小红书看到别人说这一家好像是周杰伦就是非常喜欢来的一家咖啡厅，他们的 truffle fries 很好吃。还有公鸡，城市中的世外桃源，还可以看公鸡，小公鸡。我们来到了这个地方呢，它是就是可以看 sunset， 然后这一家餐厅的那个风景超美的。大家如果要来的话呢，记得要提早预定。现在要去吃晚餐。给你们看，那个大懒虫还在睡觉。有些人选择睡觉，我选择吃早餐。等下我再 call 你 ，before 和 last call。Good night， 继续睡。早餐就在这儿，对面。
pandan lapis. Hotel Buffet Breakfast 呢，它的选择真的超级无敌多，有中餐啊、西餐啊、日本餐啊，还有就是面汤，还有waffle， 还有一个 corner 呢，它是好像你去到那种 mini market 这样子，就有摆放很多 yogurt， 然后那些 yogurt 都是就是可以任选的，这个 egg benedict 也是很好吃。去另外一个地方呢，然后它是叫做 Chimes， 它那里呢就有很多很多的咖啡厅，然后听说呢那个 Crazy Rich Asian 也是有在那里就是取景，顺便拍了一个夜配，换了一套衣服。Having here。我们来到了一家甜品店，然后这一家甜品店呢，它是卖绿茶，然后它卖很多日式的甜品，它的名字叫做一期一会。很香，真正的很香，好喝啊，奶也很香。现在要去吃晚餐，那我们的范冰冰，一起配在一起，走这里吗？带路，很好，演出了，不要带哪了。平时我是我自己在乱乱找，乱乱找。哈哈，他不终于不用一个人了，呵呵，感动。回到来了这个熟悉的地方，好感动啊！Our last night。国庆日要到了，头摄影师他就跟我们说，今天晚上呢是会有烟火，然后，听到吗？听到吗？等下的烟火呢是在差不多八点二十分的时候，然后今天的烟火会很漂亮。我就很 lucky， 因为今天是最后一天，然后我们真的就很 lucky。起床了，去吃早餐咯。
春风迎接我。今天我来这里最后一天，他是要催我回马来西亚。算了，我们改变主意，本来想要去喝杯咖啡，可是现在下雨是不是？下飘雨怪啊！算了咯，我们还是去。他们其实是没有的做的，现在这一次来他们已经有就是开放，就是让大家就在这里用餐。好吃啊，很香哎 ，Oh my god！林俊杰见不到，可是我买到林俊杰的咖啡。买的就是卡亚 Cloud， 要喝吗？好喝，很特别。一瓶是奶盖呢，它下面都是奶茶或者茶 ，bubble tea 上面才有奶盖。就是卡亚 Cloud， 它下面咖啡苦苦的，然后奶盖味道也挺香的。可是我没有。没有什么，就是可以烧卡呀，我再 try， 大家可以来 try。哎，这个 egg flat 很著名的。Ask people the direction, otherwise they get confused. OK。第一次在新加坡吃肉骨茶，其实我蛮好奇新加坡肉骨茶跟马来西亚肉骨茶有什么不一样，因为那天第一天来的时候，那个。Grab driver 他就跟我们讲，这里的肉骨茶呢，它是属于比较，是黑胡椒的，然后马来西亚的肉骨茶是药材味的，所以，我蛮期待的。我们点的一个那个油条，然后这个是他们的招牌，它的我今天它一拿来呢，我就闻到那个黑胡椒的味道超香的。哎，这个是猪大肠，然后隔壁那个是这个也是，这个叫什么三层肉。所以我觉得哦，你的
大肠味道。好，我觉得我是 OK 啦。这来新加坡真的是可以来尝试他们的肉骨茶，真的蛮好吃。新加坡包括比较什么？你会比较喜欢哪一个？马来西亚跟新加坡啊。嗯。两个都 OK 啊。135新加坡，246马来西亚。所以你也是哦，还是的。